不行，这个价格行了，而且这种料子很明了。咱们也谈了这么多次了，我给你最后按一个价格吧。我觉得高了，就是我说的那个价格，行不行？不行不行，这个吗？好不好？我已经加给你一点了，这个价格不行的话，我就不谈了。哎，你今天是第一天开门，你又拿了东西来，算了吧，给你吧，给你吧，是吧？哎，就这个价了啊，不许反悔啊！等一下我钱转给你算了，现金也不够啊。哎，好的。这些现金不够啊。那我就先走了啊。这个我改天跟你谈，这块很漂亮啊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一块，它这个底色是那种糯底一点，但是它这个花真的是洋啊。这个像不像你们家摆的一块腊肉？但是像这个东西的话，就要看雕刻了，雕刻出来真的很漂亮。你看它这个花很漂亮。